第十三课，课文。我读一本书。表哥来家里玩，他送我一本儿童诗集，我看了好几天，一直到今天下午才看完这本书。这本书是诗集，诗集就是把很多人写的诗放在一起，所以这里面有许多动人的诗篇，其中有几首诗我非常喜欢，印象最深刻的一首是《唱歌的小河》。诗是这样写的：小河很喜欢唱歌，一边走一边唱，碰到了大石头，歌声更加嘹亮，从山上唱到海边，一会儿也不休息。他喜欢走在高低不平的路上，不论白天夜晚，他总是张开嘴大声唱。他说，在艰苦难走的道路上，唱出的歌声更雄壮。这首诗我读了好几遍，对于这条爱唱歌的小河，我不但喜欢它，也佩服它不怕艰难的精神。你看，它昼夜不休息，一直从山上唱到海边，碰到石头，它不但不害怕，反而唱得更嘹亮。这种不怕挫折的奋斗精神，不管是求学也好，做人也好，都是我们的好榜样。下次见到表哥，我要再次谢谢他，赠送我这本儿童诗集，给了我很多的启示。